苗侨伟同老婆戚美珍有一对仔女，而大女苗童仲遗传到父母嘅优良基因添。近年苗童转型做演员之后，不时都会喺社交网晒靓相派福利，盛美真系挡都挡唔住啊！日前佢就分享喺石滩玩水嘅画面，净系见到佢换上黑色比基尼企喺石滩上面，一对修长嘅美腿同埋完美嘅身体线条展露无遗，一身小麦色肌肤尽显健康美。之后又见佢企喺崖边，一个后空翻跳落水，身手真系非常之灵活啊！其实苗童参演过唔少外国电视剧，而三哥亦都曾经讲过个女唔想靠父母嘅名气，所以先拣喺外国发展咋。